它的步骤是什么样的？这里面的步骤的话，分的2种风格，这个是手抹风格，就是酒店用的最多的手抹风格，很快速的。这是你用手抹上去的？对对，手抹的。哦，我舔的那个是你用手抹上去的？我洗过手。哦，你洗过手啊？洗过。好，行，没关系，我也刷过牙啊。那我讲解一下这个步骤吧。这边我专门留的空隙，就是拿棕黑色的果酱画的这个白描图，完了之后的话，需要你去一层一层分染。这边是黄色，完了是深绿色，还有个暗绿色，这样染的，就是一块一块一块染的，不是说一面积一下就染。一点一点的来。对对对，一点一点来，往出抠的那种感觉。它会受温度的影响融化吗？它不会，它是会潮湿的话，它会沾手。你摆在家里头当个摆件，只要你不去碰它是没事的。那这边的长城是19年画的，到现在了不会褪色的。现在你还在做厨师吗？还在做。那你这个技术有在应用在你的目前的这个岗位当中吗？有的。来，马瑞，看他衣服上的那行字：阿峰果酱艺术工作室。哦，你看旁边还有一个用来挤果酱的那个小瓶子的造型，就这个工具。所以其实你们现在已经把这个变成产品化，做了一个艺术工作室来专门做这样的一个产品线，对吗？对对对，教学员这样的。哦，还可以做教学。对的，教学。学员学了之后干嘛呢？就是做餐盘，就是打个比方，你画到这边可以放个菜。哎，餐盘装饰这一块算是红岸师傅的活儿，还是白岸师傅的活儿？我们这一行的话，它有个大家估计没听过的名称，叫花王，就是负责这个菜品美化。哎，那你做这个开始教学教了多长时间？有多少学生跟你学习了呀？19年4月份的时候开的工作室。完了，到目前的话，因为我们这个也比较冷门，招了20多名学员这样的。你自己当老板了，有员工吗？现在？没有，我就是下了班教一教学员这样的。那我其实也挺好奇的，就是你怎么能让大家了解到你，然后去找你报名呢？循序不断的能有学员找你呢？我把一些画好的作品发到网上之后，会有很多播放量。完了的话，通过网络这样找的我。哦，所以你还是个网红呢？也不是。那你现在画一个多长时间？这边的作品最多的话，一个4个小时就可以完成了。是主要是在菜上应用，还是有人收藏就喜欢这个就放在家里？目前的话就是主要是做于餐饮围边这样摆盘好看。每一个了不起的手艺人，我们都希望他能够和我们的中华传统文化能够进行有益的尝试和结合。在这方面，你有过尝试吗？有，主要是画我们山西的一些旅游景点。双塔寺、迎泽公园，我近期的话都会尝试的去画。完了的话，还有那个蒙山大佛啊，这些都可以去绘画的。人物、风景、建筑，这些都可以。哎，你可以画人物是吗？可以。哎，可以这样，因为陈薇他们那边粉丝又很多，然后他的活动有很多，可以组织一次大家一起，叫舔在当下。舔在当下，陈薇，你说画一个你旗下某一位会员的肖像。放在家里摆放，我觉得也特别有意义，对吧？它的应用场景还是有。确实，我觉得这个，而且它可以带着很多的会员，就是大家来学习，可以玩，变成一个沙龙活动啊。它可以和很多像我们这样的女性的俱乐部去做合作的。而且女生天生对食物就感兴趣。哎，玲玲，其实你有没有想过，可以把你们旗下的一些农产品提供原料，让它做成果酱汁儿，然后在盘子上作画，摆放在你们的相关产品旁边。我们正好有现成的，我们有橙子酱啊，在盘子上画一碟金灿灿的大橙子，对吧？诚意满满，也挺好玩的呀，对吧？可以啊。阿峰，我跟你说了这么多啊，其实你看没看，好多企业家啊有点坐不住了，想上来试一试。我这估计想上来的人当中啊，想舔的有，想画的也有。这样，我们请几位企业家到台上来，咱们学一下，尝试这个果酱画，好不好？好。既然说到画画，那首先必须要邀请到的就是这个舞台上画画应该是水平相对跟我一样的徐林了。来吧，大林，来。然后莹莹，你也来试一试。咱们先来请教一下咱们的阿峰老师，这个前期画画的你看这2位同学这好奇啊，一会儿打开盖都给喝了哈。这俩呀是老乡，都是山东人。咱们教这2位山东学员前期的准备工作都有什么？画鱼的话，需要的果酱有黑色，就那种锦鲤。画什么？画鱼。对，鱼鳞要画鱼。对鱼。他要画。那莹莹怎么办？画什么？你画个花吧。花比较简单一点。花的话就拿个刚才那个紫色就可以。紫色的、红色的都可以。
这有个布，先要擦一擦。对，这个上面必须得干，有水质的话画不成的。和这样，和这个拿笔是一样的，把这个这样，这一边用劲儿一边画。嘿，于林一看小时候就是这简笔画没少画啊。画。那个鱼好可爱呀。嘿，你还别说哈，于林，你是不是经常画鱼啊？我学广告的嘛，所以学过画画，但是这个好多年10几年不画了，有点生疏。专业的小叶姐看一下，是不是都觉得有点看不下去？小叶姐都刚才看了一眼，马上捂住了嘴。就是你知道，充满了童趣，特别好，我觉得。让我觉得小叶姐你现在好善良哦，就是我真的觉得我儿子6岁嘛，就是我真的觉得他画的要比于林这个画的好很多哎。于林这个时候你应该说什么呢？你说其实我就像毕加索一样，毕加索说过一句话，我终生都在追求如何像孩子一样作画。这个果酱多一点的需要。你呀，再给这鱼着色吧。你这画面现在和人家莹莹比稍显单调。我最受不了是刚才于林特别骄傲的说，对我因为学广告的，就感觉自己很天赋异禀。不要，我要纠正一下，我们是拿电脑画画。不拿手绘，所以手绘真的就和但我觉得美这个东西别描了，你快描画吧啊！你别描了啊！直接涂开也可以，摸也可以。容易染色。可以点。于林，你稳一点，你想好一个东西画。心慌啊，于林，你怎么画成这样，手抖成这样的？没有，我感觉很美啊。这个你别理他们，你这实在人哎，你甭搭理他们，你赶紧画。真正的艺术家是不在意别人的评价的。对啊。好家伙！于林，你这真的是……我现在啊，替于林说一句啊，我更正一下。你儿子6岁画的确实比他好，他加上了个图案，现在是5岁的水准。来，2位企业家把你们的作品展示给我们的观众和现场的企业家们看一看。霍莹莹，你这画的红花配绿叶是吗？简约不简单。没错，因为今天这个，尤其是到了这个现场，看到这个陈薇老师啊，我就感觉想起了这枝花，所以说今天这么有机会，然后在台上展示了一下。哎，你画陈薇老师定制的吗？没错，陈薇老师，你要收藏吗？可以，我拍走。来，于老师，于大师，你跟我们解释一下。苹果都冷静。什么鱼这是？王者鱼。为什么是王者鱼？是脑门上有个王字。对，是吧？隐约的，它有一个王。那我问问您，哎呀，它这个鱼尾巴，红色的是怎么？就是我画到这个红色的，我就想到果酱。突然间我就把它画成了苹果，我就突然间有神来之笔，它就是苹果了。其实我还想，我看还有黄色的，我还想画个香蕉，我就感觉这整个就是很美妙，很童趣。我明白了，各位来宾，给大家隆重的介绍一下。这一幅由我们的企业家于林创作的画作，它的名称叫《于林和雨果》。有没有企业家要收藏一下？过1年2倍回收啊！我愿意收藏。您出的价格是？那能给我多少钱？给啊！感谢霍莹莹，感谢于林，谢谢2位企业家，谢谢。